这是我的母校原治大学。大学毕业才两年，骑着唯一交通工具小绵羊。那这边是我投资大概约25坪的公寓，现在收租大概约13000左右，3房2厅这样。眼前的八年级生竟然是个包租公。大家好，我是罗佑成，我今年24岁，最高纪录有30间房在收租。他随身携带的钥匙不止一把，而是一串又一串。算一算，现在罗佑成手上共有10间房。其实我都搞不清楚哪个是哪一个。你都搞不清楚，那你到时候要开房门，你怎么知道哪一个？每个都是一个啊。每一个都试一次。对啊，因为确定我记不清楚啊，太多了。罗佑成靠收租年收破百万，打破地心魔咒，能有今天的成绩，他不靠爸，靠的是长期耕耘。这两块是我当初记忆力最高的地方。都是主要关于财经方面的、理财方面的。受到《富爸爸穷爸爸》一书启发，罗佑成大学两年内大量汲取财经知识，书架编号 CB22 的书籍他都看过一遍。不是那么爱念书的他，平均一个月看6本书，每次借来的书叠起来比教科书还高。像我那时候，其实我是找不到方向的，我也完全不知道我以后要做什么。那时候我就透过大量的阅读和大量的听分享会，然后我发觉我对于房地产这块我非常的有兴趣，是因而走到这里面这样子。好，努力来啊！我学习的方式就是我会一直不断的安排自己看房。罗先生，那这边的话就是我们内坜前站啊，最主要一个知名的地标啊，他坦言自己年纪轻轻，一开始找房仲看房也会害怕，像这一间全木装潢小豪宅，加120，所以总共单价大概是这样，落点大概是1500左右这样子，了解。加一加就要1500万，当时他不管是不是豪宅，去砍就对了。一年看房量高达300间，胆量变大了，对屋况好坏也极度敏感。那豪宅等级就是开门之后一个玄关，然后进来之后走到开中间，然后两边开窗，如果是三面开窗的话更棒。一般来讲，20出头的年轻人只会想说买到可能新的手机，然后买到新的摩托车，对，那可能是说对房子这一块的部分可能还没有那么的想要去了解，想要去得到它，可是他对这一块其实非常的热衷。当同侪正在关心机车，讨论当兵，罗佑成选择不停看房，每天5-6间不嫌累。4年下来，累积不少房仲人脉，有何投资好康，第一手掌握。喂，嘿，你好，嘿，是。我觉得在这附近哎，那我马上过去，等我一下下。25号5楼啊，对。看起来像有电梯的，加油。杂物堆满地，天花板、房间四周处处有壁癌。哇，这边真的都非常惨。地板，你看嘛，它是从这边切嘛，切，然后折下来这样子。哇，像这边要全部这样 P 图，要全部把它铲平。然后去 P 土，然后有漏水部分，外墙这边一定是外墙楼，外墙要做防水。像这样的惨烈屋况，一般人根本不想住，看在罗佑成眼中却是黄金屋。很脏乱，很臭，就比较没有人会喜欢。可是这就是可以跟屋主议价的一个筹码。他专挑20年左右中古屋，买进后重新装潢再出租。买房的钱以投资企划书向他人募资，4年下来以房滚房，从投资菜鸟变专家。这些年以来看他，就是说他从不懂到了解房子的所谓的一些妹妹嘎嘎，他成长很多啦。22K 时代如何帮自己加薪？关键是在专业领域中加码投资自己。大家好，我叫曾凌元，我今年26岁，我的正职是艺术家，那平常还有在从事陶艺的教学工作。笑起来有一点像艺人孙俪。曾凌元说正职是艺术家时带着一些些不肯定，如同他画笔下的树林，看似葱郁却充满不稳定。大众会有一个问号，就是这个是一个职业吗？台湾对艺术家的刻板印象是会饿死，很大因素是收入不稳定。以曾凌元为例，目前作品销售约半年一次，一次10万到15万，而这笔钱得应付至少半年的生活开销。
对，因为我觉得艺术家这个职业，其实我不知道是天生的使命还是什么，其实我们都有一种焦虑感，就是对于现实生活中的一种焦虑感。这一股焦虑感促使台湾大部分年轻艺术家都有一份维持收入的来源。曾令元从自己兴趣着手开了一间陶艺教室。我们今天要做的是南瓜馆，就是不一定要做成南瓜，你们可以自己想造型。学生跟曾令元间号称师生，气氛却自由放松。这份陶艺教学工作不仅是一份稳定收入，也让他离梦想全职艺术家更靠近。陶艺这件事情对我来说不是单单只是技能，那你在接触人群，然后分享一些经验之后，回到创作会比较有温度。如同身胚上幼，期待青出于蓝。曾令元、罗佑成这两位七八年级生对低薪环境的态度不抱怨，反复自我修炼，靠专业、靠实力帮自己的心情加分。